最近这几年啊，铝杆当道，很多钓友应该也入手了许多铝杆。那铝杆一杆大部分都是有这种袋子装着，少数会有一些杆筒啊，不过大部分很多都是用这种袋子装着。当你要外出的时候，同时要带好几把的时候，可能还是需要再找一个桶子或 case 把它装着，你会比较方便携带。在坊间一般看到都是那种圆形的，像话筒的那种杆筒，我觉得不够装逼。然后因缘机会下看到这个产品，这个 Nature Boy 出的 Rockcast Air 这个杆筒，这个杆筒有出两种款式，一种是金属材质的，一种是这个 Air 塑胶的。它这个其实很像是这个行李箱那种材质，是强化塑胶，但是它也比较轻一点。然后我一看到，因为它价格实在是有点高，所以我犹豫了一阵子再出手，这样子我就买了，给它买爆。这款很大的特色就是它这个杆筒的长度可以根据你个人的喜好去做一个定制啊。它的外径的长度是67乘以11再乘以16，就内寸它你能放进你的杆子的最长的长度是62公分，62公分应该可以应付大多数铝杆的尺寸，都可以把它塞进去。它这款有4个颜色，黑色，然后绿色、橘色、沙色，我这款是选择的是沙色的部分。这个还有个很大的特质，就是它这个把手是可以根据你的重量或位置去选择你把手的位置，所以你在拿的时候，有没有出国拿的时候蛮装逼的。然后我们就要打开给大家看一下，这两边都可以把它打开来。我们先从这边好了，把它撕开来，然后就把它打开来。好，这我刚刚已经有放干的，好，把它放进来。然后目前这把骨头，还有一把这个锂聚的，这3款杆我都是把袋子就是一起装着放下去，所以会稍微有点紧。如果你要装更多杆的话，可以把杆子就是这套子不装，然后拿那个束杆带绑着的话，大概可以装个5、6把铝杆，我觉得应该都没什么问题，因为空间其实还蛮大的。你看，然后对焦不准吗？它对在我脸上吗？我是怕它对在我脸上。你要对这个？对啊。可以啊。然后它里面当然也有防撞的泡棉，这是必要的。里面的这个空间其实真的是还蛮大的，我也决定把我在家里一些铝杆都把它收纳进去，因为毕竟放在旁边可能不小心撞到或东西丢到，或者是老婆不爽的时候可能会有生命的安全，所以把它收纳在里面，我觉得可能稍微比较保险一点。这个一般的话筒也可以取代这个功能啦，但是就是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一拿真的太重，出去外面的时候有没有铝杆拿着？你在出国的时候，可能钓竿出国的时候上飞机基本上是不能随身嘛，你一定得托运，就可以把这卡丢在你的大的那个行李箱里面放着。我甚至是因为我常常在国内移动，是坐高铁或坐台铁，然后坐交通工具的时候这样拿着会比较安全一点。我之前是直接插在背包上，我有时候会担心它会不会有损坏的这个问题啊。未来这1年大概也可能不太能出国，但是就是未来希望让他出国的时候可以带他去征战世界各地。那最主要是在台湾自己本岛在移动的时候，有一个比较坚固的 case， 我觉得可以让我蛮放心的。最重要的是超装逼的，上面贴满了各国贴纸，拿出去先不用讲，人家觉得你会钓鱼，其实常常打龟，没关系，钓鱼就是为了装逼，不然还有什么意义呢？都看到这边了，别忘了按下你的订阅键，订阅不用钱的啦。